好，就是这个惠明啊，还有这个黄山兄啊，这个东西，我跟 Peter 又讲说，那个橡皮筋游戏一定要把它挂表啊，就是这样变成一个正式的，来给人家参考看。Okay, very useful. Dr. Deming used to say people can't save their soul from Hades because they're reluctant to plot the data. We ask, where's the data? Oh, it's in the computer. No good. You need to see the data, be able to look at the trends. In any event, he had two experiments that he always ran at his four-day seminar. The two experiments were at the extremes of the kind of action that can be taken. On one extreme of action is the funnel experiment, which we will talk about. And at the other extreme of action was the red bead experiment, which we also will talk about. Are you clear? You think you understand it? You understand it. You'll take the paddle. Use this paddle. Use the handle. Grasp it on the broad side with two fingers. Dip it into the material.Push down the bottom. Gentle agitation. Do not push. Do not shake. Do not shove. Simply raise it. Holding it by your two fingers. Simply raise it. Angle 15 degrees. Axis horizontal. Excess beads roll off. You have 50 beads. The supervisor would establish, if you could only follow my instructions, follow the SOP,follow the WI, the work instructions, everything would be fine. Is it? He ran five drawings for each willing worker. He had five willing workers, five drawings, 25, in all.The red bead took about a little over an hour for him to go through this. If any of your professors have red beads, it is a very educational experience because you cannot begin to communicate the emotional problems, the emotional impact of the willing workers trying to make the fewest red beads.We'll talk about that. And so after the end of day one, the day one, we must follow the instructions of your foreman. He'd mentioned the goal is one or zero. Red beads were defects. No defects. Okay, zero or one. White beads were not defects. And so the results were awful. People are not always the dominant source of variation.We can rank order the data from the most defects to the least defects, create a list, and rank ordering can be very misleading unless you understand the process by which the data were collected. Numerical goals are often meaningless. They can be useful, but they can also be hugely destructive. We'll talk. 我们告诉他们，我给你一个橡皮筋。那橡皮筋的所有的半径，径可能都一样啊，误差不会很大啊。那请他们在一定的距离之内，那去把橡皮筋每个人都丢进去，拿去统计。那统计的结果，我们会有玩家那成绩。那时候我规定是说，那个进入黑点的有黑点的才算成绩，啊，没有黑点的就不要算成绩。结果我们实力完的结果会有不同的差异。光是登记成绩这个地方就有很大的争议了。那所以其实对这个游戏来讲，那个学员会收到
收到第一张这张图，第二个就是成绩表，那第三个会有橡皮筋。那我这边所以会给他们一个角色，就是三个人就可以玩了，或者两个人可以玩，反正大家进婚年两个人的话就是一个玩家，那其他一个当观察人的机会。那观察人他要观察说他所丢橡皮筋得到的黑点成绩是多少，然后再请进婚年把他得到的黑点。那我这边有定义哦，看到黑点的数字含压线，因为橡皮筋它有一定的厚度，它如果压的还是算，然后把成绩就登记在成绩单上。观察员还另一个角色，就是说在玩的过程当中我们会有对话，那其他人说哇，就是会发生什么事情，比如说我说有人一丢哦五点哦还不错哦，马上咖啡就出来了，那观察员把这个咖啡要记下来，或有人说哎你好像没有聚焦，你可以怎么丢可以怎么，会有一些建议，那观察员要把这些建议记下来。那评分员的话就是那其实他就是把成绩记上去，那我们的是目的哦，这个游戏目的是要启发成员对代理面博知识的 profile 那里去有一个概括印象，因为这个课是放在前面第一堂课。玩过去以后，我们来做一个小组讨论啊。但是时间关系，我想只有五分钟讨论啊。这里有几个问题，因为我们刚刚在丢的时候，我问这是几率的问题嘛？有人成绩高，有人成绩不是很好。但有时候玩过四个回合以后，是不是有人成绩都不同？都不同的成绩嘛。所以这个有来来去去啊。有时候技术啊，有人有严格要求，有人是。像这一组我好像点的橡皮筋比较小，还有其他组我会有点大的，那还有组是用后抛的哦，这个规则好像很简单，但是这个玩下去的时候是不是很复杂？对，真的很复杂。我发现我都有记录，光拍照哦都有复杂，所以我们大概花五分钟时间再想一下，然后这个对我们的团队跟系统有关联吗？第二个问题。我们现在都在推那个评量评鉴，有没有？有评量就一定要有目标，有目标他就要开始评量。这到底需不需要这样评量？像刚刚我的目标只是说玩试试取最高的，但是整个过程当中是不是我们有那个旁白嘛？因为没有时间让大家把旁白拿出来讲。其实这个是整个团队系统是最重要的一件。最重要的部分，所以我想都请大家来讨论一下。人员的绩效怎么样？学生的绩效是用成绩吗？老师的绩效是用成绩吗？学校的评鉴是用成绩吗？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要来思考的。如何颠覆，然后又可以把事情做好，不用透过评比。这个是关系。NDO 就是透过目标管理 ，Management by Object。那另外一种解决方法说，你有目标管理，我就有目标计划，所以，简单讲说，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嘛。我们如果把这个政策跟对策，大家摊出来讲说，我们是不是在同一国的？同一国叫做同一个系统嘛，我用白话讲。所以，那玩具就刚刚讲的有黑点、黑帽子、橡皮筋，那就像你。那玩法就是在距离橡皮筋后面一公尺，我还用尺量哦，用尺量，让他们，尺不是我量的，是上学院量的。然后，我给的橡皮筋是直径尽可能一致的。文字写的好像很清楚哦，玩家立于橡皮筋后面，这距离跟 A 货放置一公尺处，脚尖不能越线，好像界定的很清楚哦。但是其中真的在实际操作的时候。有人就问说，那请问老师，我这 A 货纸张是那个宽窄边怎么画？我没写，后来就临时在定义，所以在写的规范跟实际操作会有，就是到底要放纸的还是放横的，距离那个抛切大概放不知道，那至少脚尖不能越线，这是确定，
确定的，好，所以在写的时候也没办法写到那么多。那手心朝上这对这一次特别重，因为第一次在玩的时候，他不一定手心朝上，然后随便丢。但是这是在定义之下，然后而且要投到 A4 啊，直到我意思本来期待是说一直丢到有到黑点就止，结果我们来看实际操作结果。我这边有当天做完以后，我就统计完就直接打到 Excel 里面，就直接成绩就公布了。那就发现说每一回合里面都有成绩，那会有总成绩，各组加起来四回合加起来的成绩。结果我们发现，有一个，这中间哦，第十二组，奇怪，怎么会有一个？规则讲得很清楚，有黑点才算，如果没有黑点的话，就是要那个重打重丢。结果还是发生这样一个状况，然后会发现成绩还有只有一个。一点，他得到一分，那还有得到两分，还有四分，还有七分的，那其他都就是个位数，好像特别的显眼。那这个对管理者来讲会有什么想法？因为大家都十来分，哦，平均你看，但是整体来讲，整体的表现也还不差。那奇怪，为什么像灵魂这一组，他总分39，是不是有在我们的所谓的那个？共同音里面还是有特殊音，一看就不一样。所以那天晚上，因为我们是两天课，那天晚上我回家就把它做一个口字图，用这样的数字做一个口字图。好，那这样数据是，这是不同的颜色，蓝色是第一回合、第二回合、第三、第四，最后总成绩。这是一个横向图，就说好像不同的人在四次里面打，打上面最上面是一个蓝色。那这样看完以后，会问学野啊，对，会这样的成绩跑。他们最惊讶是这张表，个别的，然后特别会关注说你个位数一二三，但是等到让他们看到这个管制图以后，反应又开始不一样，反应不一样。那再加上说，最后把那个我们管制，我算出那个上限跟下限的平均值，我发现是15.87，回到在这边，然后上限是69，下限是22.3，大家都能超过，所以他们就感受到说为什么会这样，然后他们的专注在0、1、2、3这些点值不值得，这边那。那这我这算法是按照那个就你这边的算出来的。那接下来问一个问题，那平均值对主管来讲，他是要求在平均线以上，那一定要落在这一区嘛，就是跟整个学员互动，然后再提问说数字好看有没有什么方法，大家都想办法把数字往上升，对数字以下的这些。不好，但是他真的不好吗？那由他们来提出他们的见解，是要改善系统，还是扭曲系统，还是造假，还是独特世界？那个零是独特世界，的确，因为我规则就是不可能有零的，结果还是出现零的嘛。然后另外最后就是不是全部的人换人来做，会不会有生活？如果是有，那是不是就是一个系统，不是因为人的变数这样子。然后最后再导入那一天这两天的课程，就是因果知识，从系统知识心理学来变异这边。一开始是讲系统，然后其实到最后一开始有钱讲到最后，到两天课程以后就把用这个当作一个种子。所以其实这边的这个游戏精彩，在玩的时候很高兴啊，精彩是真的是有怀念的是这张表，这张表，